高三儿看上限量潮鞋，送货妇当孝子，夜排未闻三天。里头恰雅呀，一群人不怕苦不怕累，聚集在爱迪达门外，为的就是这双全球限量潮粉必追的神鞋。我们想要知道8×8长什么样子？哎呀，我们想看一下。哦，就这样子啊。买到鞋的民众开心和现场记者分享，因为全台中只有180双，不少人漏夜排队苦苦守候。其中这位孝子送货员李先生，就是为了就读高三的儿子，已经在这边为蚊子排队3天没回家。因为他非常喜欢这种限量版的，而且他没有时间来，我只好帮他来排家。他功课很好，就当一个奖励啊。不止爱子心切的爸爸现身抢购，还有不少潮鞋迷为了买到这双神鞋也是有家不回。本身就有收藏鞋子的喜好了，对，所以就是都会来。180双限量鞋，一人限购一双，想多买的人只好找人代排，一元收藏梦。地方中心台中报道。来爆料，每月有赏60万，一经录用现报1000，照片1000，影片2000，每周点击率冠军奖10万，月冠军再赏20万，你敢爆料，我敢给钱。